对，就是这个，这个汤叫做沉鱼落雁。哦，沉下去的甲鱼，落下来的大鹅，像燕子一样。对，鹅是热性的，它是滋阴的，所以它们两个加在一起就是阴阳调和，阴阳双补。对于某些人，就是哪种人呢？就是晚上睡得很晚，早上又起得很晚的这种人很合适。哦，就是你们，就是你们晚上睡得很晚，就是一直睡得晚，但是又起得早的人。这样的人还可以，因为我们晚上不睡是伤阴，早上不起是伤阳。如果你晚上不睡，早上起了，你白天一定会打盹儿。我宁愿你们早起，然后中午再睡一个小觉。哦，中午冲个盹儿。对了，我们来看看啊，答的最多的应该是前锋他们那一组，几乎都答对了。是的，对啊，答的全错的也特别的不容易。啊，没有一个答对，大王组合全错。但是我们认为那个自个儿能做开心的事情就是养生。对，开心是最大的养生。对啊，因为如果我吃这些所谓养生东西，我自个儿特别憋屈，我就感觉我在受罪一样，那对于我来说更不开心啊。 对吧，对不对？是。但是在合理的情况下多去那个去做一些事情就行了。好，前锋，基于你们全对了，哎呦，所以就什么都别拿了吧。既然你已经这么多了，行，对，既然已经领先那么多了，那就随便拿点，随便拿点。然后花儿这边大概可以拿个四个，你们就特别开心的看着别人拿。对对对，来来。哎，其实我们现在拿不拿已经是一二三已经分晓了，我前锋那大冬瓜也就你能拿得动。对，前锋最开始那么积极，现在跟菜市场挑菜一样。来来，前锋赶快放，老曾你也赶快挑。我准备挑一个我自己最喜欢吃的。对，喜欢最重要。我跟你说，我就从小到大就吃土豆长大。喜欢就是对的。你看老曾他的筐里有梨，现在马上拿萝卜。刚刚学会的萝卜。前锋你就不用挑了，你自己坐在秤上。谢谢谢谢你们，也谢谢我们的出题官孟佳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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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陈老师，谢谢谢谢。